记者杨绵杰台北报道，54岁口腔癌患者刘大哥因癌症五度复发，不仅不能说话，也不能吞食，全家仅依靠妈妈在便当店打工养家。好在他的4个小孩都很懂事，13岁的大女儿不但协助照顾父亲扛起家务，还维持好成绩获得县长奖，也带给刘大哥生存的意志。阳光基金会呼吁民众支持严损弱势家庭的相关计划，帮助他们勇敢站起来。刘大哥一家六口住在宜兰一处低矮平房，屋内大小只有不到20平空间。7年前刘大哥罹患口腔癌，期间五度复发，让他失去说话、吞咽能力，得靠鼻胃管灌食。不过4个孩子贴心懂事，13岁的长女小如与次女小新森兼母职，主动带着2个弟弟做家事，照顾爸爸，减轻在便当店打工养家的妈妈负担外，两位少女在校成绩也十分优异，家中墙上贴满奖状，还分别获县长奖、阳光奖、助学金肯定。刘大哥是阳光基金会受助家庭之一，阳光社工与治疗师不时会去探访，不仅了解生活状况，也为刚做完化疗身体虚弱的他照护伤口，并提供他所需的营养品与经济补助。刘大哥癌症面临复发的状况，虽然剧烈疼痛让他一度想放弃治疗，但不舍4个孩子，总是靠意志力熬过痛苦疗程。即便面对身体虚弱到与社工谈话几句就趴桌不起的状况，但只要傍晚5点半放学时间一到，刘大哥仿佛忘记身上痛苦，迫不及待想骑车接孩子回家。晚餐时虽只能看着家人吃饭，但刘大哥仍坚持陪孩子们围坐客厅，听孩子分享学校趣事，关心孩子一天生活。看着过往出游的全家照，刘大哥与孩子约定，希望有天全家能在一起快乐出游。阳光基金会表示，年关将近，但有许多家庭经济支柱因遭逢意外或疾病，使原本就不宽裕的家庭状况陷入困境。虽然不愿向命运低头，不过现实就是需要协助，因此阳光基金会呼吁民众可以多多支持守护严损弱势家庭服务计划。此计划预计提供约1800户严损弱势家庭申请重建、经济补助、家庭支持与关怀等服务，帮助这些家庭能够再站起来。